陈嗣杀水獭，掉崖而死。安徽省怀宁县有一位心地憨厚的乡民，名字叫公海。雨鬼四年三月，水船运粮到了大长沟。当晚，公凯在船上熟睡之时，做了一个奇怪的梦。先生，先生，我明日有大灾难，恳请先生援手相救，拜托您了，拜托。老先生，您，原来是一场梦啊！好奇怪的梦哦，时间还早，再睡一下吧。哇，怪怪龙鸡种，哎呦，这是什么？好大的石头！是啊，是啊。这么早就围一堆人，难道是出了什么事？借过一下。哇，这是什么？嘿，公凯，看我昨夜捉到的大水獭。哈哈，这么大只的水獭可是百年难得一见的呢。咦，好面熟啊。原来是昨儿梦到的老头啊。陈氏啊，我出500文钱跟你买这只水獭好吗？500文钱怎么够啊？哎，公凯一定又要买去放生了，您就。这一张獭皮就值好几两银子了呢。我还有一些积蓄，我这就去拿。看来公凯是当真要买它去放生了。哈哈，这穷小子能有几个钱，卖给他放生不如咱俩把它给吃了。陈氏，陈氏，你看我这些钱够不够？哇啦，这，哎，看你跑得这么累，就送你一根水獭腿补补身体吧。您就别挖苦他啦。晚了一步，不用了，谢谢。公凯虽然努力相助，但可惜陈氏已经狠心将水獭剥皮分食了。公凯对此感到十分惋惜。啊，是公凯吗？哦，是你啊，你怎么变得这么虚弱啊？都怪我们不听你的话，吃了水獭之后遭到报应，陈氏也死了。啊，陈氏死了？怎么会这样呢？那天吃完水獭，我们就闹肚子，尤其是陈氏。可是公车一直有人霸着，打不开门。谁在里面？开门啊！你快点行不行啊？求求你，快点啊！哎呦，忍不住啦！哇啦！到草丛里方便吧？喂，别过去啊，那边有悬崖啊。你怎么不早说？哇，救命啊，救命啊。陈氏，你不要紧吧？你不用去看了，他一定摔死了。你也太狠心了，没过去看你怎么知道陈氏死了的？狠心？你们刚刚把我剥皮分食就不狠心吗？我在此湖中已修炼百年，今天遇此灾难，本来有人人君子愿赎救我，你们却不肯放过我，现在还想要我放过你们吗？哇，有鬼呀！我醒来之后大病了一场，到今天才勉强下床走动，真是悔不当初啊。救命啊！
救命啊！快打119，通知直升机来救我！顺便帮我带条裤子来啊！救命啊！恶鬼报应经言：汝为人时，见人杀生，助其欢喜，共啖其肉，杀故短命，喜故痛毒，今受花报果在地狱。